距离《暗黑破坏神4》上市越来越近，台湾与香港的数家媒体在近期有一场视讯专访，访问了《暗黑破坏神》总经理 Rod Ferguson 和《暗黑破坏神4》的游戏副总监 Joe Pipiora， 谈到《暗黑4》包括角色、装备、开放世界的设计等话题。接下来我会整理制作人的回复重点来告诉大家，大家可以边工作边轻松听。OK， 那么媒体提问的第一题是，若是一开始游玩这套作品的新手，会推荐哪个比较容易上手的职业给玩家呢？可以给新手一些建议吗？那制作人回答，如果是新手玩家，会建议进游戏之后，先看在萤火旁边的五个职业角色，把游标移到角色上面会有个选项，可以看这个职业进一步的资讯，了解一下这个职业会怎么玩。看过之后呢，就选最认同的角色就好。那每一个职业都有自己的特色，不会说有哪一个职业特别难用，或是特别适合新手。台湾有玩家觉得德鲁伊在样貌与技能设计上，相较于其他职业来说吸引力没那么大。研发团队是怎么看待德鲁伊这个职业？在伺服器压力测试时，德鲁伊算是受欢迎的职业吗？如果不是的话，研发团队打算如何让他能与其他职业平起平坐？针对这个提问啊 ，Ross 是先是开玩笑表示，对一个自认长得跟德鲁伊很像的人来说，听到这样的看法觉得难过。接着再表示，制作团队设计各职业的时候，希望能够尽量有多元性，有不同的样貌和不同的呈现方式，就是让玩家在选择职业的时候，可以像在真实生活一样，能看到各种不同的样貌。而他们观察测试期间，也没有哪一个职业特别少人使用。以游戏设计角度来说，会希望能够让这些职业是一眼就能够认得出来的，在外貌上有比较明显的不同点，那么玩家在游玩的时候辨认度会更高。玩家在游戏中会遇到女性德鲁伊角色，但样貌与身形跟玩家的很不相同，想请问这是在职业创角的男女身形设计逻辑是刻意跟 NPC 做出区别吗？关于这个问题，制作人是回答，如同前面提到的，如果是玩家的角色的话，会希望身影呈现得非常明确，让大家一眼就能够认得出来，连其他玩家都能够清楚的辨识。但如果是 NPC 的话，就并不需要说是完全依照着玩家职业的外形来进行设计。制作人是只有这样回答，可能比较没有解答到很多在意的德鲁伊玩家的心理吧，我猜。大家还是想知道为啥只有大妈可以选吧。死灵法师在召唤骷髅的数量上感觉有点少，这是否有什么原因呢？这部分制作人是回答，召唤骷髅兵是死灵法师的基本技能之一，那也可以透过他们职业专属的王者之书来进行相关调整，可以选择骷髅兵的特色跟特性，后期又有传奇装备可以让死灵法师能够继续去调整骷髅兵，比如召唤的数量、召唤的类型等等，是可以再强化的。所以对玩家来说啊，不要只看到目前的系统限制，其实后期有很多其他方式可以强化这个召唤技能，就等待玩家去探索。而且死灵法师玩到后来，身边至少会有大概有八只骷髅兵，大概是五个战士、三个法师的类型，所以比例还算合理。此外，死灵法师的重点其实不是骷髅兵的数量，而是依据环境状况与需求去调整跟分配骷髅兵的类型，甚至是牺牲骷髅兵来强化自己骸骨或鲜血技能的威力。如此一来，打法会更丰富，不是单纯把骷髅兵的数量一直增加而已。先前死灵法师在压力测试出现快速补丁的状况引起玩家不满，团队对于目前职业调整的逻辑是如何判断？制作人说明呢，会有那个快速补丁是针对有死灵法师玩家表示骷髅兵死得太快，所以做出快速的修改。但其实制作团队希望死灵法师玩家更主动的管理这些召唤手下，如果选择的是强化攻击力的，那当然会比较脆啊，所以可以选强调防御的类型。那做出快速修正其实就是根据玩家的回馈和内部伺服器上的资料，希望能尽力做到平衡的状态。那这种调整会是一个漫长的旅程，希望玩家看待每个职业都是很想要尝试的，这是制作团队的终极目标。技能树的分支设计是否希望玩家早期专注某几项发展而非泛用型？对没有经历暗黑破坏神2的玩家有没有什么开局建议？制作人说明，他们在推出《暗黑破坏神4》的时候，希望带给玩家的是在规划角色的当下能够有非常多的选择，但也希望可以逐步把复杂性慢慢介绍给第一次接触的新手玩家，让玩家在从1到50级的过程逐渐熟悉他的角色职业。那至于能不能创造一个泛用型的呢？游戏是不会禁止玩家这样做，但希望玩家了解不同的技能之间会有加成的效果，这部分其实是蛮复杂的。技能的组合会让角色更强，甚至可能冷门的技能组合起来却能发挥强效，而这些需要玩家抵达50级开启巅峰面板之后，技能组成的复杂性就会增加很多，也才会开始一个全新的世界。
让玩家自由摸索出最喜欢的流派，而不是只是上网查最红的流派，然后去照抄就好。制作人也给新手玩家一个建议，就是当技能树开启了一个新的节点，可以选个新技能来试试看。因为如果只是重复加强基础技能，可能会发现到后来有些地方会打不过。那如果想重新选技能也不难，花费一点金币就可以重置了，所以可以多尝试不同的选择看看。然后呢，游戏里有很多装备是会给予技能的，就算技能树还不能点出来，也可以先用用看，那可以再依据这些来调整自己的配点，自由度就更高了。为何会想到有世界 BOSS 这个玩法？像这样的 BOSS 是否能透露有多少位？这部分呢，制作人说明目前的世界 BOSS 总共有三个，包括在之前测试版本里出现过的艾萨瓦，然后有外形像巨大版宝藏哥布林一样的贪欲，还有一个全身都是由骸骨所组成的漫游死亡行者。那世界 BOSS 的存在是给玩家在这个开放共享世界里和朋友组成一个八人队伍，那如果朋友都不在线上或是没朋友，也可以跟不认识的玩家互动，一起享受联手打倒首领的乐趣，也可以借此测试自己身上的装备跟技能的组合强度。 RF 外神3过往有推出资料片，四代在资料片到来前，制作团队是否有规划定期更新多少传奇特效到游戏中？制作人表示呢， RF 外神4上线之后会是一个持续演进的世界，上市之后不久就会推出第一个赛季，每个赛季都有新的传奇装备可以收集，也会有新的特殊技能效果，基本上每一季就会加进这些新内容，那季赛玩家可以用到之外，一般玩家也可以在一般模式下找到，相信在第一个资料片推出之前应该就会加入很多内容了。游戏中若只走主线剧情至全部攻略完，仅单看地表，圣修亚瑞的地图大约都还有一半以上的区域不会经过，这跟 IF 外神3相比完全是天壤之别，这是为何如此执着做出一个如此庞大的开放世界？制作人针对这题是回答，他们在研发暗黑4的一开始就想要把过去系列作当中玩家所喜爱的要素都放进去，再加入新的元素，比如暗黑破坏神一代啊，那种非常封闭跟高压气氛的环境，以及暗黑破坏神2里非常丰富的装备选择跟搭配，还有暗黑破坏神3战斗的流畅度，这些都想要加入到四代里面，再加上莉莉丝和伊纳瑞斯的故事。此外，制作人也提到啊，过往的暗黑破坏神系列是非常线性的，好像过完一个剧情就结束了，那这次四代无论从打造角色到探索世界，都想要增加游戏的自由度和重玩性，无论玩家走不走主线剧情，都能探索到许多新发现，而进入到终局后才更是最开放的阶段，让玩家挑战更危险的区域啊，拿到更多武器装备，可以当个奖金猎人，也可以突破困难的地层，总之就是个庞大但精彩的开放世界。是否会担心像《暗黑破坏神》般这类似刷宝为主的游戏已经过时？团队如何在保持暗黑系列传统的同时又能吸引新玩家？那么制作人是说，距离《暗黑破坏神3》推出已经是11年前了，他们希望站在巨人的肩膀上开创新局面，要让四代燃起老玩家的热血，还要让新玩家就此成为粉丝。那具体要怎么做呢？就是打造成开放世界。以上是就有终局内容、系列作品里面最丰富的故事线等等，要让玩家感受到怀旧，但也有新要素。那研发团队很努力在这些方面。研发团队曾说，《暗黑破坏神4》传奇物品的掉落率在伺服器压力测试时已经调整得跟正式版本相同。在伺服器压力测试后，有得到玩家对于掉落率的回馈意见吗？而玩家也很关心关于套装的部分，研发团队对于套装的掉落率想法为何？另外，可否概述金作的传奇物品掉落机制或几率是否有在做出调整？针对这个问题呢，制作人开门见山表示，四代是没有套装的，这次光是透过萃取把传奇能力截取出来加到其他装备上，就等于增加了很多弹性，让玩家可以自由选择跟搭配这些传奇特效，调整技能搭配的自由度也变多，所以不会像三代一样推出套装。在 beta 测试时是有提高掉宝率，主要是让玩家能感受一下持续游戏下去打宝掉宝会是什么感觉，有点像浓缩版的感觉。那么以上就是两位暗黑破坏神4制作团队傣楼针对媒体提问的答复，那各位又是怎么看的呢？是否满意他们的说明呢？欢迎在留言分享你的看法。那如果喜欢这支影片，也请按赞订阅加分享，你们的支持很重要哦。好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